唱响新10年，中国好声音全新模式，集结全球华人新生音乐力量。中国好声音这5个字对于我来说是梦幻，是挑战，更是最棒的舞台。你好棒！青春宣言，热血再出发。今天我又有机会唱更多的歌了。中国好声音2022就在星空卫视。